平常在家里的泡茶，会因为当时的心情、泡茶的对象和当时的情境而选择不同的泡茶方式。如果是一个人泡茶时，不用茶壶，直接用茶碗泡茶，其实也很自在。茶碗喝茶呢，我们可以欣赏茶碗的美感之外哦，还有当我们注水下去呢，看到茶叶哦，它慢慢的绽放哦，那么曼妙的舞姿哦。最重要的是呢，喝茶可以关照自己的一颗心。上人也讲过嘛，上人说物必有其用哦，任何的器皿呢，它一定有它特殊的功用，不是好或不好，而是呢合不合适。所以选茶器呢，下次就要想说，哎，是不是这个茶适合这样子的器皿来泡茶？我们说呢，在闽南啊，还有在广东啊，还有潮州、汕头，还有台湾哦，流行的茶就是有焙火的，还有发酵的乌龙茶。那当焙火发酵的乌龙茶呢，它的茶质呢释放的会比较慢，所以呢，功夫泡法、小壶的泡法呢，它会协助茶质呢慢慢的释放出来，茶汤好喝，所以就蔚为风气了。像我们常常在电视上啊，看到那个古代的王公贵族，甚至像后宫嫔妃，他们都用一种盖碗杯在喝茶，那是为什么呢？那么你说的呢，肯定是在清朝了啊。清朝呢，最流行的是加料茶。那他们会用熏花香的茶，那熏花香的茶呢，一般是用呢这个绿茶来当基底。那么绿茶呢，温度要低，还有时间要快，盖碗呢来喝的茶汤呢是最美味的。我们不是常讲啊，其实泡茶就是运用茶器控制水温，发挥茶质嘛。那因为瓷壶呢，传热快，散热也快。那当绿茶呢，它因为有单宁酸，还有咖啡因呢，所以呢，它怕会苦涩。那么如果我们用瓷壶或者是用瓷器的话呢，它就不会闷在里面，绿茶的这个鲜爽度呢，我们就可以品尝得到。喝茶当下呢，是关照自己的一颗心嘛。那么如果在家，只要我有十分钟以上的时间，我会用茶碗，那么借着茶碗呢，用来调伏自己的心，可以放慢、放松，还有放下。所以喝茶呢，真的是呢，充满了乐趣。茶器的选择要看个人取舍和习惯。泡茶就是如何运用茶器控制水温，帮茶加分，把最好的茶性表现出来，泡出最佳的茶汤滋味。而在平常的生活里，我们也经常会面临抉择的时候，如果也都能以如何加分为前提，相信我们的选择就会有更多利他和双赢的圆满。三德之间，以孝道、智慧、爱来传家。在早年啊，电影电视还未发达的年代，歌仔戏呢是许多的人消遣娱乐。然而呢，早期的戏班呢，他们是过着主演出而居的流浪生活，真的是很辛苦。那么今天要为您介绍的歌仔戏的家族团长父亲，他的治团治家的哲学，他如何让家族的成员呢团结一心，一起面对歌仔戏的兴衰，而且呢顺利的把传统的野台戏呢转成了室内的表演艺术。我们一起来看看歌仔戏幸福的故事。孙家是祖传四代的歌仔戏世家，舞台上他们总是老中青三代联袂演出。第一代爷爷孙贵是来自大陆天津的杂技团成员，因缘际会来到台湾，凭着一身杂耍的好功夫落脚在歌仔戏班，也在戏班中成家立业。他一直希望能有一个属于自己的歌仔戏班，而这个心愿一直到第二代的孙荣辉才得以实现。
孙荣辉完成父亲的遗愿，创立了一心鸽子戏团，希望以团名一心的意义团结家人的力量，让家族里的每个成员都能一心把鸽子戏团发扬光大。鸽子戏是早期农业社会深受观众喜爱的娱乐，后来演变成庙口酬神的表演活动，台前演出，后台就是他们的家了。戏班生活是辛苦的，除了居无定所外，他们从小就必须学戏和练功。所谓台上一分钟，台下十年功，在那个信奉棒下出状元、口传心授的学习过程，戏班的孩子注定要吃尽苦头。所以当他们长大后，都不希望自己的下一代走同样的路，偏偏又好像是世代摆脱不了的宿命般，他们家代代都热爱舞台，热爱表演。不管父母曾经千方百计的阻挡，他们最后还是都回到他们最熟悉也最热爱的鸽子戏。每一次的演出前，他们必定借胜前传的祈求祖师爷守护他们演出成功，这是他们历代流传下来的家规。尊重舞台则是他们永远不变的信条。近年来，鸽子戏班在大环境下的改变下，也面临了空前的挑战。观众逐渐流失，演出机会大量减少，许多演出因陋就简变为常态。但是孙家人并不放弃对鸽子戏的热爱和使命。舞台上演出忠孝节义的故事，而舞台下真实的戏梦人生，则是他们全家人团结一心，共度难关，一起努力再创鸽子戏的时代风华。赞叹家园忙，兴庙前广大的欢迎啊，欢天仙啊，披麻点花来心上面，流露情绪哦，不忘心弦。欢迎荣辉团长爸爸，还有我们二哥傅瑞以及诗片呢，来到我们三代之间哦。那一般来讲呢，那讲歌戏班嘛哈，那都是团长的，不是太太啦，都是查某囝，都是囝哈。那平常怎么样子这个生活工作不分哦？你怎么样治家之道呢？较早我对阮老爸对阮老母哈，伊就是讲啊，你不管赚偌济，你一天工作赚10块钱，你就用8块留了2块，因为哈，出来面哦，生活上很困难，我兄弟姐妹那么多，我爸爸一天才10几块钱嘛，那怎么养家？我有去打电话，我爸爸当初教我的时候，他就跟我讲一句话，你记得啊，不管到哪里不要忘本。我就去打电话，打电话探亲探到这啊，给我妹妹啊、兄弟啊都读书啊，我的家已经也成起来了。有一天，这刚好下午在那边等演坐了一下，我爸爸当初教我怎么不要忘本。那个时候我都要去香港啊，那美国啊表演，我认为说。我一个人出去好，是我本身，但是我家庭的小孩顾不住要怎么办？要顾家，要生活，就是要有一个集团，就拢组团嘛，唔知要安怎做啊？对吧？那好像一般的歌仔戏的这个戏团呢，都是用小生或小旦的名字来取，比如说唐美云歌仔戏团啊，但是你们家特别不一样你们家是。一心歌仔戏团呢？那么爸爸，我请问你哦，你取名为一心有没有特别的含义呢？
啊，我咧上一个集团，较早集团就是讲老板什么名，啊，就好什么名。是啊，是啊。那我就想我说，我袂用遐臭屁咧，好我的名，这是团体的生活。哦。啊，我有去梦想名。哈哈哈哈哈。那个在弄安尼嘛。嗯嗯。阿姨甲我交代讲，你好这个名吼真好，但是老板很累。真辛苦，所以爸爸不怕累，因为爸爸刚刚讲说一不当心臭皮会掉点羊毛。那么虽然说呢，你们家是世代传承嘛，但是好像每一代呢，自己在做这个当家的时候呢，都不希望自己的下一代传承自己的衣钵哈。那团长爸爸，你来讲一讲啊，你讲你细汉哈，想要跟爸爸学戏时阵哦，那么爸爸就特别不教你，而且很刁难你哦。那么为什么爸爸不教你，要刁难你呢？因为啊，我爸爸自己啊，他在因的故乡一年都真艰苦。啊，我要参加，我老爸爸讲，你来，这真辛苦。所以伊讲，伊要练的物件，一定要练较足专注的。如果不专注的，我爸爸的个性哦，演的不好，他不要练。大家翻跟头都会翻啊，他要教到我。你要翻到没有声音了，哪里有可能啊，一个人那几公斤弄得拖鞋嘛病变啊，声音越来越小越来越小，让人家听不出来，那个才是你的真正的功夫。那我们就尽量练了。那我爸爸教我教会了，然后就他早上五点钟叫我起来，两个钟头做两件事。一个倒立哦，脚上去倒立一个小时，他叫我说你要休息的时候你下来，他是倒立是空顶，还是没有顶着墙壁的，就是直立这样子，就在地上直立这样子的，是这样休息，就是一个钟头这样拉顶。那第二个小时就是蹲马步，两个小时就是练这两个动作。对，爸爸，我要问你，你以前那和老爸安尼雕过洞哈？你对人家有雕过洞？我唔敢跟雕，雕过洞。因为啊，我雕过，我知讲，这足辛苦。我有一摆练的时阵，脚受伤哦。演完一个多钟头舞戏，人家看不出来，我都是用单脚。演完了，这一脚也受伤了。很多演员在台上，我们请了一个演员高靴哈。我们转的就是用前面的钉脚这样转，他们就用一步、两步、三步才有办法转车。我们这一个单脚就过来，转过来了。我体会到，这个是扎根的问题。我爸爸叫我练的是这样。对，那傅毅，我想请教你，因为爸爸刚刚提到嘛，迄阵啊，阿公教老爸是足辛苦的，爸爸都阿妈讲的，伊食的苦嘛无愿意，何里去食着苦哈？那你是在什么样子的因缘之下，愿意再回来？回来我们的歌仔戏团做行政工作，那你觉得你跟一心歌仔戏团呢，你有什么使命呢？因为大家之前在讲哦，是爷爷故意要刁难他，所以那个是故意要让他吃苦。他爷爷就是希望说他打退堂鼓，可是我爸爸是那种天生就很好动，他情愿就是吃苦要学这个，因为他是他的兴趣，他也不希望我们这些年轻的一代。因为那个时候整个社会的一个转变，其实在爸爸那个时候一年大概有250多天的演出，全盛时期、可是慢慢的没落了，因为整个电视电影媒体整个的兴盛起来，那再加上整个庙会，尤其是北台湾庙会的一个萎缩，所以我们的那时候整个可以说一年可以只剩下80多场演出，那要营运一个剧团真的很不容易，所以爸爸那时候其实，我跟石佩两个都是这个歌仔戏团的逃兵，就爸爸不希望你再来接触这个行业。那我自己是因为在当兵回来的时候，其实我看到爸爸跟妈妈他们在经营剧团的那个辛苦，爸爸为了一个演员
少一个圆或少一个月事，常常到三更半夜睡不着觉。那那时候我就在想，爸爸用祖师爷这一口饭把我们养大，是不是我们该有一个感恩、一个回馈的心，才决定投入到我们剧团来做工作？你刚刚提到呢，说妹妹也是逃兵嘛，是。那么苏佩现在的戏呢演得真好哦。那么苏佩为什么想要回来，再把这个家里的这个事业把它传承下来？应该是说刚开始加入的时候就是在跑龙套，然后那时候是在混日子嘛，因为就是剧团缺人，然后去补一个位置这样子。那在那段时间其实很排斥，因为我的同学没有人是走这一行的，同学都很异样的眼光说啊，歌仔戏什么啊，然后我就要解释很久这样子。那时候其实妈妈也看得出来我刚开始是在混日子，然后可是妈妈有给我一句话，就是说你嘛，你不要再这样子吼，安尼逐工安尼混混混，讲无你就是去找头路，若无你若要做戏，你就爱给我做上轿。对，就是要意思就是说要成绝，不然你就不要演了。那时候因为妈妈在，所以我们就会觉得啊，好了好了，就打哈哈就过去了这样。然后是一直到我19岁的时候，我妈妈离开了。然后我不晓得说这一句话其实已经在我心里，已经深入我心了。那后来大概24岁的时候，我的师父，也就是我的姑姑孙翠凤，孙老师，他有一天把我找去跟我讲说，你如果要肯学，好好的学，你一定可以有很好的发展。可是你如果要这样子混日子，那姑姑觉得你不要这样浪费时间啊，浪费大家的那种精神。那时候我就自己觉得好像事情蛮严重的，应该对自己的未来的一个人生不可以再这样子一直虚度光阴了。所以那时候就开始很认真的要拉筋啊、劈腿啊这些动作。那对于我们这些已经筋骨都已经长得完成的人呢，其实很痛，那个痛是真的很痛的。劈腿的时候啊，那个老师这样一压下去，你就眼泪就会自己掉下来这样。然后你就那时候你就会说，我为什么要走这一行？我为什么要走这一行？然后因为跑龙套，所以就有很多的时间是台上呢前辈在演的时候，我们就躲在那个艺幕旁边边边角角，在那边看戏，就听到那个哇，那个歌仔戏的曲牌七字调一唱，都马调一唱，然后台上的演员的喜怒哀乐，反正我当观众的人，我就会觉得好像跟着他的情绪在走，他哭我也会看到哭，然后你就觉得怎么会是这样子，那这么美的一个剧种，那怎么年轻人不了解？因为不了解，所以不懂得欣赏。那我就觉得说，那既然我离不开我的家庭，因为我很爱我的家人，所以我觉得好像应该非得要加入剧团当中，我跟我父母兄弟姐妹之间的互动才能够增加。其实后来我就会想到说，我当初决定说好我要开始练功要认真的时候，我有问过爸爸说，爸爸你觉得我适合吗，然后我要朝什么方向走，结果我们家这个老人家呢，他就说你哪要学做戏，爸爸送你两句话，你永远爱会记住。然后我说什么两句话，然后他就说你会记住，你若爬愈悬，你的腰爱愈低，就是胜不骄败不馁，然后过来艺是万底深艺，你永远都学不了的。他说就这两句送你，其他爸爸你说要财产，爸爸没财产给你。有没有说因为在外面呢在招总，有没有练就爸爸特别的一种精神信仰，或者是有没有特别的这个自己的做人处事呢，人生观是什么呢？对传统戏曲这个舞台的一个尊敬。我举个例子来讲，像我们常常在剧场里面做表演，爸爸通常都是第一个到现场的。那爸爸到现场之后，他的第一个动作就是站在舞台的中央，我们还没有开演，他就站在舞台中央，向十方的诸佛菩萨祈福，就祈求能让这一场的演出能够顺利平安进行。那他对人的那个心，他永远就是说，进到我们剧团的，不论是
年纪比较轻的或者是年纪比较长的，嗯，他都一视同仁的对待。第一个，他站在一个公平的一个团长的这个身份，嗯，但是呢，他在私底下照顾他们的生活，又像一个大家长。所以几乎我们来学戏的这些团员，虽然跟他没有什么血缘关系，可是大家都还是叫他一声阿爸阿爸，就是秀恩秀恩，大概就是因为有这个缘分，才能这么大一家子，尤其是在我们现在社会，我们一家这么多口人，大家要秀恩。好像访问到这里哦，感觉到你们家是以孝传家耶。志佩，爸爸平常跟阿妈怎么互动呢？奶奶现在已经94岁了，那爸爸也已经都70了，快70岁，所以其实他们这一代之间的那种母子的互动很奇妙。我爸爸很像那种老来子，那奶奶是比较严肃的人，那爸爸就会常常在奶奶面前啊就会耍宝。有时候爸爸如果很安静的时候，反而是奶奶会想话想点子，说他要如何来刺激他儿子一下，然后两个人到吹够，然后就到来到去这样，然后就觉得很可爱。然后有时候就互相会 complain 说啊，你老爸没有好弄好搞忘忘给，然后可是他又自己知道说，像我们演戏演完都很晚了，那回到家里奶奶已经在休息了，在睡觉了，所以那爸爸就会想到说啊，奶奶早上都起来运动，她吃早餐，那他就会想说，那我回去的时候已经都11、12点了，他就会想说，就特别开车弯去买个豆浆啊，买个烧饼啊，然后回来放在桌上，那奶奶醒来就会看到说，就知道，真欢迎。对，所以爸爸是离过好了哈。是啊，那么行政总监不好当哎哦，就是说你愿意再把这个孙家的这个传承传统再传下去的，你觉得你可以做到什么？接团之前，其实有跟爸爸有商量过，我说现在的这个环境，我们不能再像以前的那个经营方式，我希望有一些改变。第一个我就跟爸爸提到说，人才断层的问题。不论是演员的断层问题很严重，观众的断层也很严重，所以我们这几年我们剧团呢一直在培养新的观众，深入到校园，深入到社区。那除了就是说观众层的这个培养之外呢，其实我们也在做一个自己每年给我们自己一个阶段性的任务，我们每年有一些年度新戏的一个推出，那这些年度新戏呢，不论是全部的创新或者改编西方题材，或者是改编我们传统戏曲很经典很精华的这些曲目，我们都是希望说把这些新观众重新带回剧场之后，再把我们歌仔戏的这些传统唱念作打这些优美的部分再教授给他们，让他们能够知道说，哇，为什么歌仔戏它是最美的一个艺术。我们说呢，在孙家呢，世代呢，他们努力经营出来的，其实我刚刚深深感受得到的是一种孝的哲学哦，尤其呢是在转型当中哦，因为全家的向心力，他们同心协力的，不怕困难，一心一意，就是要保留着台湾的传统戏曲的美。好，谢谢你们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我们下周再相见。